家人們，今天我要帶大家思考一個看似熟悉卻暗藏玄機的話題，我們這顆藍色星球的生命密碼。當你站在維多利亞港邊，看住波光粼粼的海面時，有沒有想過那些監測數據裏的 pH 值、溶解氧含量，其實是地球在向我們傳遞的重要信號。自從工業革命以來，人類在無意中開啟了一場全球規模的壓力測試。溫室氣體讓海洋不斷升溫，污染物改變了海水酸鹼度，塑料垃圾更是在海洋中織成了一張致命的網。這些變化讓我們第一次清晰地看到，地球這個精密的生命支持系統正在發出紅色警報。但人類從不是坐以待斃的物種，我們研發的深海探測技術，比如中國的奮鬥者號，不僅幫助我們了解地球海洋，更成為探索外太空的跳板。想象一下，在木衛二冰層下的黑暗海洋中，未來探測器可能使用的技術，正是今天我們在地球深海積累的經驗。通過研究地球，我們打造了一把宜居標尺。在這把標尺下，地球是獨一無二的 A 類家園級星球。火星經過千年改造，許能成為 E 類居所，而木衛二最多只能建成 I 類封閉基地。這個對比告訴我們，地球不僅是我們唯一的家，更是宇宙中難得的生命綠洲。所以下次當你看到海洋監測數據時，請記住，這些數字不只是科學報告，更是地球發給我們的體檢單。保護這個珍貴的藍色家園，就是在守護人類文明的未來。很多人都在爭論，人類到底應該全力保護地球，還是應該把資源都投入到太空探索上？其實這個問題的答案不是非此即彼的。想象一下，地球就像我們的老房子，雖然有些地方需要修繕，但畢竟是我們最熟悉的家園。而太空探索就像是在建造新的房子，給我們更多可能性。最明智的做法是什麼？當然是既要好好裝修老房子，也要適時建造新房子。看看我們現在的科技發展，地球上的太陽能電池板正在把沙漠變成能源寶庫，現代農業技術讓糧食產量大幅提升，海洋生態修復工程也在逐步見效。與此同時，月球基地、火星城市，這些曾經只存在於科幻小說裏的場景，正在一步步變成現實。所以我要告訴大家，人類的未來應該是雙軌並行的。一方面，要全力投資地球環保和可持續發展，讓我們的藍色家園重新煥發生機；另一方面，也要穩步推進太空探索，為人類文明尋找新的可能。這不是二選一的選擇題，而是相輔相成的必答題。從一滴海水到整個宇宙，人類的探索從未停止。但請記住，深耕地球才是我們邁向星辰大海最堅實的第一步。保護地球和探索宇宙並不矛盾，它們都是人類文明延續的重要保障。